嗨，大家好，今天呢，还要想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怎么样能够做属于你自己的阅读笔记，就是你的 reading journal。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我们很多时间都是在家里，那再加上许多课程都变成线上，孩子也好，或是我们自己也好，使用电脑的几率都越来越高。但是我是觉得，传统的学习，比如说透过笔记啊、notebooking，还有 journaling，跟 hands-on 的这些也是非常重要的。所以我想要跟大家一起分享，当我们在家里的时间变多，我们如何透过阅读，拿起书本来记录我们的阅读历程，丰富我们这段时间的生活。我相信回过头来呢，我们都会觉得，诶，这是一个很好的记录。好，那这个是 Gabriel 的阅读笔记。那跟分享一下我们的内容是什么？我让他在第一页这边呢，有几个一些小小的一个 design。好，那这个呢，就是我把我们想要阅读的一些理由，为什么我想要阅读，我们透过讨论的方式写下来。所以I read because，所以每一个地方呢，他都会把他想要阅读的原因呢，把它写下来。那这个是，我跟 Gabriel 有一些 conversations，那透过 conversation 呢，跟他一些对话啊、引导啊，让他能够把他想要阅读的理由呢，把它写下来。所以他写的这些，因为我想要想象力，因为 inspire and pass the time and 学品格等等的，那你也可以设计你自己的 cover 啊，那这一本的阅读笔记呢，就会更加的属于是你自己的风格。那再来这一页呢，这一页我们把书的一些主要类型记录下来，比如说 book genres，有哪一些书是属于 realistic fiction、historical fiction、science fiction、traditional literature、fantasy、mystery、biography、autobiography、nonfiction。那把这些书的这个类型呢，什么样的书属于这些类型的定义写下来。那这是他的这个缩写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在记录我们的阅读笔记的时候，我们就能清楚知道说每一本书它是属于哪一种类型。接下来这一页就是，其实他每一年读书，我都会要他记录他自己读了哪些书。那所以这是我们的 book log，这是去年的。OK，那我们有书的号码，就是我们这是他读了第几本书，从每一年的1月份开始到年底，然后书的 title、作者，Oopsie，好。然后再来这边就是属于哪一种类型的书，历史啦，或是那这些书是学校要他读的呢，还是我读给他听的呢，还是他听 audiobooks 有声书呢？啊，所以有分 read aloud、audio or assigned。OK，好，所以你也可以开始记录你自己今年读了哪些书。去年他读了40本小说，所以其实量还蛮多的。那我们每一个家庭的状况不一样，哈，每一个孩子他所学习的内容也不同，所以不管你是读多少本书，5本、6本、10本、30本都没有关系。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记录下来，让你知道说，诶，今年我读了哪些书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个量呢，并不是主要的 key。啊，我想最主要是这个你读的值啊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大家可以参考的。再来，接下来这一页，就是每一本书他所读的呢，我们都会把这个书本的封面，把它剪贴下来，好，然后把它放在这里，记录说他所读的书有哪些。那这样子，这个打开来是有一些书里面我们觉得讲得很好的地方，我们就把它截录下来，包括是在书本的哪一页找到这一个 quote，那是谁说的？那这样自己在
回味这些书本的时候呢，就可以看到当时哪一些段落非常的感动你，非常感动我们。那为什么这一本书你觉得它很好？那这是我们的方式。那你也可以用不同的方式，比如说你也可以在每一个 book title 下面写一下你自己的 feedback、comment。啊，你自己的想法、心得、感想等等，好，那因为 Gabriel 他他就觉得说，直接把一些 quote 放在这边，有时候他也没有那个时间去找这些 quote，有的时候是我找出来，然后我跟他讨论说，What do you think about this one？然后他还觉得说，哦，对呀，这个也不错啊，所以我们就会把它剪贴下来。So有时候也不是说他一个人做 the whole thing。我觉得这个 book journal 有也甚至也会觉得说是我跟他一起的，因为很多书是他自己阅读以外，还有也是我跟他一起阅读，或是我读给他听。那我们中间有很多讨论的一些过程，这边是也一样，都是 quote。OK，好，其实就是很简单，那没有一定的格式跟每一个人的形式 style 不一样。OK，这边就都还没有贴，哈哈。OK，好，这里这个就是 Narnia。OK，好，耶，好，就是简单的跟大家分享阅读笔记的一些做法。那我相信呢，每一个人的这个personality、style、preference 都不一样，所以相信我们都可以透过阅读笔记，更多的丰富我们的 reading journey。好，祝大家平安哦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